来了，最大的夺冠热门来了。健身的，我看你发的抖音，这2天在训练。这2天是在训练。哎，在恢复。他说，我就是马上参加浩哥的决赛，有没有信心拿第一？我要么第一个翻不下去，要么我就坐那个位置。你听懂他说的啥吗？他说的要么我第一个就掉下去，要么他就坐第一个位置，他就。你过来，你慌啥？你别跑，你别怕，你给我坐稳喽。OK。现在这还是你的，现在这还是你的，给我坐好啊。以后就不是我的了。你们觉得他能不能拿冠军？觉得能的打能，觉得不能的打不能。老铁们啊，这个地方再发个红包，再发个福袋，这发了一个福袋，能看到吗？能。点一下可以参与，还有红包。红包发没？发了。老铁们，这一个大伙发了红包啊！这2000的抖币红包，点一下抢，可以直接到你的背包里边。这个免费的关注，能点的点一个。每天6点50，耗子带您开心快乐。3、2、1，加油！来了，上吧。准备好没 ？OK。我看看你能不能拿冠军。3、2、1，开始。1个还有1分50秒，1分55。2个还有1分50秒。3个还有1分45秒。4个还有1分40秒。5个还有1分35秒。6个还有1分30秒。7个还有1分25秒。8个还有1分18秒。9个还有1分10秒。10个还有1分05秒。11个还有1分钟，掌声！12个还有54秒。13个还有48秒。14个还有41秒。15个还有35秒。16个还有25秒。17个还有15秒。18个还有10秒钟。来了，19。牛不牛？牛不牛？掌声再纪念一下！掌声！我操嘞！我的妈兄弟！来，过来！我的妈呀！又给我说老实话，你太牛逼了！我的妈呀，老铁们！我说了，要么一个我就翻不下去。要么我就坐那儿，要么就一个干不过去，要么就是冠军，这就是人家的自信，牛不牛？再来一次掌声！来 ，OK， 过来，跟着我走，你可以坐着，让位置了，让位置了。我知道今天是肯定要上的。OK， 你坐吧，你坐着，坐着，把他的水给他拿过来。有新的。这新的水，要喝水啊！后边还有高手，有可能第2还得被干下去，看着啊，老铁们，太刺激了啊！31、1、
10，你这什么笔？19没毛病吧？你不是，为什么这笔刚开始都写的先？你们不要拿手去擦呀，来拿着啊。笔19个没毛病吧？现在第2名是18个，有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15的。待会儿这几个还得比啊！太牛逼了！